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。众所周知，黑龙天是五更季的实力天花板，很多观众都非常喜欢黑龙天，因为黑龙天太强大了。但对于黑龙天来说，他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白龙，根本就没有任何人和任何事能够吸引到他，所以大部分时间黑龙天都在睡觉，这也导致神族大部分时间都是神眼来统治。黑龙天曾经直接导致了远古神族的覆灭，就在远古神族之主盘古都死在了黑龙天的血脉之下，而黑龙天的亲族远古龙族也一并被他给消灭了。当时的远古龙族根本上都被黑龙天给赶尽杀绝了，能以一己之力对抗如此多的强者，从这儿就能得知黑龙天的实力是有多恐怖了。在后来的神域大战中，黑龙天被神眼暗算，实力更是被削弱的只有十分之一，之后神眼又动用解禁山的力量把黑龙天给打成灰了。当时所有人都以为黑龙天领盒饭了，不过黑龙天只是暂时找个地方躲起来了而已，因为他想要看到这场战斗的结果，更多的是想试探一下武功的实力到底怎么样。最后武功通过了黑龙天的考验，这就说明他已经认可了武功，随后把血脉留给武功后，独自一人离开了这个星球。其实黑龙天选择离开的原因很简单，这个世界已经没有他值得留恋的东西了，既然白龙不在了，那么自己也没有必要留在这里了，所以黑龙天选择了离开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不知道大家对今天的视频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